镜头所等的台湾，来看徛伫台湾尾的屏东，这个天气一向拢真烧热，也毋过伫即波的寒流，同款嘛是冷叽叽。一透早就来出现着10度的低温，各种卖烧汤的店家生意拢安尼抢滚。像这个现煮的鱼仔汤啦，像这个咸豆冷等等，透早来下一碗，毋知偌好你敢知？小小的客气，一直唱悬，甲鱼仔肉翕去炖真久的汤头。头家的手无闲试试，这波寒流来，互咱部人有影感受到啊！寒天真正来啊！屏东街路会知影，生意上好的店家，拢一定有煮这种烧汤。屏东拢嘛做烧热的，啊，今仔较寒啦吼。对啦。啉这烧汤好无？赞啊！过来这拢烧起来，规身烧透透。一碗米酥鱼汤，紧捧互人客，鱼仔亲的，搁食这碗烧汤，互规个人拢烧起来。白烟一直唱，配油食过，搁加一撮醋，人客上爱食这味。若来到早餐店，一定爱点一碗小小的咸豆冷，啉落去，规个身躯拢袂惊冷。天气冷要喝些什么东西比较好？热的汤就好了。天气也冷吧，刚好也很好吃。吃的身体会发热，生意有比较好吗？差不多1层到2层。食要去嘴内，互身躯烧热，不管是咸的还是甜的，若是当啉到烧甲呛烟的汤，人生就感觉足满足。